烧焦的尸体放在地上，女人只是浇了几勺鲜血，尸体居然满血复活。原来他们不是人类，而是嗜血成性的吸血鬼。大家好，我是电影迷小雅，今天我们来看恐怖电影《30级夜2：黑暗的日子》。在第一部故事最后，女主斯蒂拉的男友艾本为了保护整个小镇，将狼人之血注入自己的身体，最后将入侵小镇的狼人团灭，而他自己也在阳光照射下化为灰烬。转眼极夜已经过去10个月，为了让更多人知道吸血鬼的存在，斯蒂拉辗转世界各地演讲，所有人都以为小镇里的人是死于燃料泄漏导致的火灾。听到斯蒂拉所说的吸血鬼，他们哄堂大笑，根本不相信。好在斯蒂拉提前做好准备，在天花板上安装了3盏紫外线灯，只要打开，伪装在人群中的吸血鬼将无处遁形。果然，几个戴着墨镜的男男女女尖叫着站了起来，紫外线让他们的皮肤迅速溃烂。见状，刚才还在嘲笑斯蒂拉的人们四散逃跑。如果你以为吸血鬼的秘密自此公之于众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转头，斯蒂拉就被联邦调查局的人请去喝茶。探员阿伟声称他是刺激过度，所以自导自演了这出恶作剧。斯蒂拉想不明白为什么他要极力掩盖事实真相。阿伟并没有回答他，而是警告他别再胡言乱语。晚上，斯蒂拉来到歇脚的汽车旅馆，楼道里打情骂俏的男女让他不自觉想起了艾本。恍恍惚惚打开房间的灯，却被眼前一幕吓一大跳。3个陌生人已经在房间里等候多时，胡子哥、黑仔和阿美。原来他们的家人都曾死于吸血鬼之手，然而外界没人相信他们的话。为了复仇，3人组建了一支名为救赎组的猎杀小队。据他们了解，吸血鬼大本营就在洛杉矶，他们想邀请斯蒂拉加入复仇行动。他有实战经验，并且在长达30天的极夜中存活下来，肯定有2把刷子。当斯蒂拉陷入沉思时，吸血鬼已经在暗夜中开始行动。在他开门的一瞬间，胡子哥和黑仔火力全开，把吸血鬼的脑袋打成一团肉泥。庆幸的是，这次只来了1只。眼看吸血鬼再一次找上自己，斯蒂拉终于同意加入猎杀小队。从胡子哥口中得知，这一次的目标是吸血鬼大 boss 莉莉丝，所有吸血鬼都听他的号令。所谓擒贼先擒王，搞定了莉莉丝，必然能够瓦解吸血鬼势力。不久后，4人开车来到秘密小屋，找一个叫丹恩的男人。看到他的第一眼，斯蒂拉惊呆了，这不妥妥的吸血鬼吗？二话不说就掏枪，但被胡子哥及时制止。因为丹恩和其他吸血鬼不一样，他思维清奇，认为吸血鬼到处杀人一点都不环保，于是和人类站在统一战线上，成为了名副其实的血奸。为了不攻击人类，他平日里喝的都是胡子哥买来的血浆，果然非常的环保。丹恩告诉斯蒂拉，要想复仇，唯有使用饱和式攻击。说完，打开一扇门，里面陈列着各种重火力装备，足够武装一个排。丹恩紧接着告诉大家，自己已经查到了莉莉丝藏身的地方，那是一段废弃的地下隧道，入口只有1个。至于巢穴里的吸血鬼规模，暂时未知。黑仔信心十足，现在手上有这么多枪支弹药，一定能团灭所有吸血鬼。然而，事情真会如此简单吗？阴暗的巢穴中，吸血鬼女王莉莉丝一边听着音乐，一边享受着鲜血沐浴。这时，阿伟战战兢兢出现，原来他得了肺癌，命不久矣，于是决定背叛人类和吸血鬼勾结。作为回报，莉莉丝会让他变成吸血鬼，获得永生。另一边，阿伟奉莉莉丝之命跟踪斯蒂拉，得知斯蒂拉不仅没死，还让一个手下领盒饭后，莉莉丝很生气。为了保命，阿伟想到一个办法将功补过，他故意散播吸血鬼老巢的假地址，引斯蒂拉等人上钩。第2天，猎杀行动正式开始。由于路途遥远，需要白天启程，因此丹恩并没有加入。大家全副武装来到巢穴入口。黑仔开门时不小心被钢丝划伤手，看着悠长的隧道，斯蒂拉感到隐隐不安。可事已至此，只能硬着头皮跟随同伴们的脚步。很快，一股浓烈的血腥味扑面而来。借着手电筒微弱的灯光，只见一个女人被吸血鬼放血后倒挂了起来。见状，阿美慌了，想要出去。就在胡子哥和他争执时，危险降临。
一群吸血鬼从黑暗中冲了过来，瞬间枪声四起，场面一度十分混乱。黑仔不幸被咬伤，大家只好带他躲了起来。暂时解除危机后，大家惊讶地发现黑仔已经开始变异，嘴里长出吸血鬼独有的尖牙，还残存人类意识的黑仔请求胡子哥杀死他。斯蒂拉递给他一把尖刀，尽管残忍，但这是帮助黑仔解脱最好的办法。然而面对已经是吸血鬼的同伴，胡子哥竟然还下不去手，甚至把尖刀扔到一边。就这觉悟是认真的吗？胡子哥试图感化黑仔，结果差点被对方咬死。千钧一发之际，还得是斯蒂拉抄起石头锤爆黑仔的脑袋。完事后，斯蒂拉感觉自己被坑得不轻，原以为胡子哥是王者，没想到这么废。此时阿美心态已经完全崩了，一门心思只想撤退。斯蒂拉终于察觉出不对劲，这里根本不是吸血鬼真正的老巢，那具倒挂的女尸摆明了是故意放在那里吸引吸血鬼过来的，将他们一网打尽的。敌众我寡，斯蒂拉告诉两人，眼下能做的只有原地等待，等夜幕降临，吸血鬼大军外出觅食后再想办法离开。终于到了晚上，没等他们出去，就有吸血鬼找了过来，好在不是别人，是丹恩。离开途中，一只留守在巢穴的吸血鬼被他们抓住，带回了秘密小屋。可不管如何严刑逼供，他始终不肯交代莉莉丝的下落，只说吸血鬼要在极夜开始时进行新的人类屠杀计划，也就是3天后。这回是哪个小镇倒霉，莉莉丝说了算。审讯完，他们并没有杀死吸血鬼，而是放长线钓大鱼，偷偷跟在吸血鬼后面，亲眼看他走进一间仓库。斯蒂拉决定等到天亮再行动，结果刚进去就看到一男一女被吸血鬼绑在柱子上，女人还活着，他惊慌失措地求救。胡子哥承诺一定会带他出去。突然听到动静的吸血鬼再次出动，危急关头，斯蒂拉用枪打穿屋顶，瞬间阳光洒了进来，见不得光的吸血鬼们纷纷退避三舍。双方僵持不下，斯蒂拉使出杀手锏，启动引爆器，剧烈的爆炸让墙面破了一个大洞。下一秒，阳光普照，几十个吸血鬼尖叫着领了盒饭。遗憾的是，他们这次还是扑了一个空，莉莉丝并不在这里，显然她已经转移到了别处。莉莉丝这边，阿伟向她复命，已经查出丹恩就是叛徒。说完，吐出一口老血。时间不多了，阿伟请求莉莉丝赶紧进行转化。开始前，莉莉丝让他像吸血鬼一样将抓来的女人活活咬死。看来表现得不错，莉莉丝划破手掌心，将鲜血滴进阿伟嘴里，他终于如愿以偿。秘密小屋中，斯蒂拉试图从被救女人口中打探出莉莉丝的下落，问了半天，只知道莉莉丝准备坐船前往阿拉斯加。这时耳边传来敲门声，丹恩小心翼翼过来查看，不料被一枪爆头。紧接着阿伟一脚踹开大门，和之前病入膏肓完全不同，变成吸血鬼后的阿伟简直生龙活虎。给了他身体一枪后，斯蒂拉3人开车逃跑。他们前脚刚走，阿伟立刻站了起来，除非爆头像打丧尸那样，否则不会给吸血鬼造成任何伤害。一直开到天黑，大家终于来到海边，避开吸血鬼注意，3人成功潜入船舱。不料眼前的一幕让他们目瞪口呆，之前被炸成焦炭的吸血鬼仅仅为了几勺鲜血就能原地复活。庆幸的是，吸血鬼并没有发现他们。与此同时，船已经开始航行。这个节骨眼上，阿美再次打起退堂鼓，想跳船游上岸。然而正义爆棚的斯蒂拉显然不同意，如果让这些吸血鬼跑了，北极圈又不知道要死多少人。原本阿美还想胡子哥站自己这边，结果人家只听斯蒂拉的，少数服从多数，阿美只好妥协。在前往驾驶室途中，他们陆陆续续发现很多将死之人，有女人，有孩子，他们身上无一例外都被划出一道口子，流出的血液便是吸血鬼们的食物。来到驾驶室，只看到船长，原来吸血鬼抓了他的家人，逼迫他把船开到阿拉斯加。说话间，阿美被吸血鬼拖了出去，事情发生的太快，根本无法阻止。等到斯蒂拉和胡子哥找过来，只能眼睁睁看着惨剧发生。随后在阵阵嘶吼声下，吸血鬼大军围了过来，绝对的力量压制下，两人连自我了断的机会都没有。心心念念的莉莉丝终于现身，吩咐手下吸干两人的血。按理说直接开咬完事儿，
可谁让斯蒂拉有主角光环呢？阿伟将两人高高吊起，然后开始放胡子哥的血。在反派死于话多的铁律下，没等阿伟接着动手，斯蒂拉找到机会开始反击，最终一斧头砍断了阿伟的脑袋。斯蒂拉救下胡子哥，赶紧给他包扎伤口。随后两人找到能源室，将里面的装备悉数破坏，失去动力的船只很快停止运作。就在胡子哥兴奋不已时，莉莉丝出现，咬死了胡子哥。接下来便是两个女人之间的战斗，斯蒂拉不是对手，各种被虐。莉莉丝似乎不想马上杀死他，而是享受猫抓老鼠的乐趣。机智的斯蒂拉发现莉莉丝用来沐浴的血桶，强忍着恶心藏了进去。当危险靠近时，斯蒂拉愤怒拔刀，成功让莉莉丝身首异处。有一说一，吸血鬼确实不讲义气，见大 boss 凉了，完全没有报仇的想法，连忙给斯蒂拉让道。故事最后，斯蒂拉重回小镇，挖出男友艾本的遗体。她按照吸血鬼的做法，将血液滴进艾本嘴里，方法很奏效。看着完美复活的艾本，斯蒂拉喜极而泣。不料艾本突然张开血盆大口，朝他的脖子猛咬下去。故事到此戛然而止。斯蒂拉到底是死了，还是也变成吸血鬼，没人知道。和第一部相比，本片跟吉叶似乎没什么关系，叙事逻辑上也很糟糕。两个人就敢指导吸血鬼老巢，就是史泰龙率领的敢死队也没这胆吧。如果说第一部的结尾悲情去感人，那第二部的结尾纯粹是为了制造惊吓而悲剧了，简直大可不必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宝子们可以去看看原片，最后不要忘记3连支持一下哦。